星星还是那个星星，月亮还是那个月亮，十年了我们还是没有女朋友，可真呐、啊、哎呀萌萌啊，今天风太大了啊，是都能把人吹跑。哎呀，没关系，我们捡。咱呢，还是各捡各的啊。健健，啊，咱们还捡不捡？捡呢。没看见。风太大，算了吧。哦。可真呐！萌萌，你说咱们两个为什么没有女朋友呢？就是啊。哎，健健，你怎么在无名指上戴戒指？你有女朋友了，对不对？你想多了吧，我想的太多了。可真的健健啊，打个赌怎么样？赌什么？一顿晚饭。没问题啊，手机拿着点。好好好，来来，谢谢。我们同时给女生发短信。嗯，哎，谁得到回复谁就赢了。好，开始来。哎，打电话发短，没有女的电话呀，要不发给男的？好吧。可真呐、啊！哎呀，气死我了！健健，这个男人喝多了不好，为什么？说呗，怕什么？影响生孩子。生孩子？嗯，那也得先有孩子他妈吧。可真呐！萌萌，嗯，记不记得去年的清明节？不记得。我找了个女朋友啊，在坟地。什么在坟地？别打岔，她的名字叫芳芳，如果上天再给我一次机会的话，我一定好好的珍惜她。我一定。健健，芳芳，我可找着你了。还有女孩给你送花。我是特地来感谢你的，当初多亏了你放过我，才让我找到了现在我心爱的她。谢谢你。